影史上有这样一部特殊的电影，它的剧情明明只是好莱坞最标准的流水线套路，因为任何人只要看到了开头都能猜到结尾，但哪怕是这样，却还是有30万人为它打出了8.3的高分，还认为它是比变形金刚和环太平洋更优秀的存在。在未来，拳击比赛被法律永久禁止，取而代之的是更加暴力生猛的机器人拳赛，但这也让身为职业拳击手的狼叔光荣下岗。如今年过半百的他，也只能将自己的拳击梦灌溉到机器人身上。可空有一腔热血的他，却没有相匹配的实力，而是为了钱开始不断的放下了自己的底线，不仅沦落到只能和公牛决力，甚至还因为他的轻视自大，导致唯一的机器人都成了废铁。更糟糕的是，兜里空空如也的他在赛前还想着空手套白狼，直接下了2万的赌注。眼看情况不妙，他赶紧带上家伙事儿就准备开溜。可突然，2名壮汉就径直找到了他。狼叔刚想找理由赖账，但他们却表示自己只是律师，来找他的目的是因为他前女友意外身亡了，留下了一个11岁的儿子等他抚养。